ようこそ YouTube のゆいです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初学者常犯的6个日文错误。基本上呢，这些错误都是台湾人或者是以华语为母语的使用者容易犯的错误，就是受到我们自己母语的影响，在我们要转译成日文的时候，很容易就直接套入中文的思维而犯下的日文错误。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6个非常典型、非常常见，我自己也曾经犯过的错误给大家。第一个不舒服，我们要去医院，我们会说我要去看医生。可是，在日文并不会这样讲。日文如果说医者見る的话，日本人会觉得你去医院看医生干嘛？虽然看等于見る，医生等于医者，可是中文所说的看医生并不是医者を見る。如果你说医者を見る的话，像是你要去看偶像，要去看爱的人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如果用日文讲说我要去看医生的话，要怎么说呢？其实比较常说的说法是病院に行く，就是我要去医院，不会说我要去看医生。但是如果你真的很想要讲看这个动词的话，那你顶多可以说医者に見てもらう。可是比较常用的说法，还有比较常听到的，还是讲病院に行く，病院に行く。第二个是吃药。那看完医生了，你就会拿到一些药嘛。你要吃药的时候，你要怎么样用日文说呢？3秒钟的时间想一下，3、2、1。你是不是想说薬を食べる呢？不不，其实吃药在日文叫做薬を飲む。薬を飲む，没错，他们是喝药，不是吃药。至于为什么会是用飲む这个动词呢？根据艾克老师的说法，他是说，因为以前日本人的药都是药粉，所以都是配着水一起喝下去，所以是喝药，不是吃药哦。可是，不是也是药粉吗？所以之后大家如果看完医生要吃药，你要怎么样跟你的日本朋友说呢？今日さ、ちょっと体調悪いんだけど。病院に行った？病院に行って薬をもらったから、今から薬を飲む。お大事に。第3个是穿裤子，日文的穿有分非常多种。那我们中文讲穿衣服、穿裤子、穿袜子、穿鞋子，全部都是一样的嘛，都是穿。可在日文里面呢，却有分上半身跟下半身，所以很多人会讲服を着る，也会不小心讲成ズボンを着る。讲ズボンを着る的话，在日本人的想法里面，也许就是这种感觉吧，穿裤子。就把裤子穿在身上的感觉，所以要讲穿裤子要用的动词是履く。那到底要怎么样分？到底是着る还是履く呢？最简单的分法就是直接把你的身体分成上下两半身。上半身，比如说穿衣服、穿外套，我们就会说着る。那如果是下半身，比如说裤子、鞋子、裙子、袜子，我们就会用履く。所以千万不要再讲ズボンを着る或是靴下を着る的哦，要记得要改成是ズボンを履く、靴下を履く、靴を履く、スカートを履く。第4个是滑手机。想到滑手机，请问你会怎么样把它翻譯成日文呢？因为我们用滑这个动词的关系，所以很多人会把滑手机的日文直接翻译成携帯を滑る。那这样看起来可能就是这样，咻，直接把手机滑出去的感觉。这里要用的动词并不是滑る，要用的动词是いじる，所以是讲携帯をいじる，携帯をいじる。第5个跟刚才上一个也有一点点关系。第5个叫做玩电脑，因为玩就是遊ぶ，所以很多人会说パソコンを遊ぶ。那其实这样是不对的，因为遊ぶ是自动詞，所以基本上不可能会说何々を遊ぶ。那还不懂自动詞或他动詞的同学们呢，可以先简单地记着遊ぶ前面使用的格助词不会是 o。那要讲玩电脑到底要怎么说呢？有2个说法。你可以说パソコンで遊ぶ。那 de 这个格助词就是你用什么工具、用什么方法、用什么手段的意思嘛。所以你可以说パソコンで遊ぶ。跟刚才一样，我们一样可以使用いじる这个动词。你可以说パソコンをいじる、パソコンをいじる。
最后一个是99%，包括我自己都曾经犯过的一个错，就是在形容词的后面加 no。那这个很明显就是受我们中文的讲话习惯的影响，比如说可爱的女孩、好吃的晚餐，不由自主的说成可愛いの女の子、美味しいの晩ご飯。这是错的。日文的形容词有分成一形容词跟那形容词两种，不管是一形容词还是那形容词，都不会加 no 再加上名词。一形容词在形容名词的时候是直接说可愛い女の子、美味しい晩ご飯。那形容词呢，在连接名词的时候还要加一个那，比如说綺麗な女の子。那什么时候才会用到的呢？人家跟我说的就是 no 啊，难道我被骗了吗？其实并不是这样的。no 的使用场合呢，是在名词连接名词的时候，比如说我的玩偶好了，私のぬいぐるみ，我是名词嘛，玩偶ぬいぐるみ也是名词嘛，所以我的玩偶的时候才会把 no 放进去，说私のぬいぐるみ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几个小错误呢，都是我自己在日常生活中遇到，或是我自己不喜欢讲出来被纠正的。我在日本待了2年，很偶尔，真的很偶尔了，还是会不小心讲错。所以，如果是初学日文的大家，可以把这个地方矫正过来，让我们的日文更进步。那今天影片如果对你有一点点帮助的话，请不要吝啬帮我按个赞，还有分享给你需要的朋友。最后别忘了留言告诉我你答对几个哦。喜欢我的影片请订阅，不喜欢就有缘再见。马丹尼。可爱的女孩，美味しいの女の子。所以要讲穿裤子要怎么说呢？这也太难念了吧！所以穿裤子要怎么说呢？